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咱们今天就给大家带来这个警车与消防车啊，道路救援。好了，咱们开始出勤了，开始出任务了。哎，哇，好险！咱们可以看一看走哪边啊？这个地方离我们12.5公里，是啊，还是蛮远的，是吧？咱们这个左下角有这个小地图的，咱们要沿着这个小地图往这个事发地啊，往那个地方赶，是吧？好，现在还有12.1公里，看看咱们现在的速度，已经直掉到200多码，是吧？因为事发紧急，咱们这个警车都是要开得非常快的，因为咱们要争分夺秒，是吧？因为那个路程太长了，所以说咱们把中间开车的那个东西咱们得省略掉一大部分，要不然咱们开车到这里要好久好久，对不对？哎，但是这个东西的话咋回事？哇，这里好像又有要出事故了，是吧？看咱们车得停在哪边，好像没有我们警车可以停的地方了，是吧？啊，这里有个货车直接冲到这个高速外面去了啊，而且它的货物掉了一地，洒落一地，是吧？ I'll take care of checking the personal details before you speak to...好了，咱们先把这个路啊放上这一个安全路障啊，但咱们这个放路障的姿势有点消防了，是吧？咱们过来检查一下这个大司机，不是这个大司机，大货车。他好像还撞到广告牌的柱子了，是吧？这就有点难办了。Hello, what happened here? Talk about stupid. This had to happen to me. 哇，这个大货车好像挺生气。Stay calm. No one's been hurt. So take a deep breath and explain how this happened. Okay. Yes. So while I was driving, I heard a funny noise and I saw in my wing mirror that I was losing my load. Upper. Thanks.好，咱们跟他达成交易了，得帮他处理一下问题了，是吧？咱们得拍个照。这边这个角度不太好，咱们看看，换个角度拍一下。这个角度，然后拍一下地上的物品。这个差不多的，这拍照也是一门艺术，是吧？拍不好的话，人家完全看不懂这是啥意思。其实这个取证的照片还是非常难搞的啊！咱们把这个他的货物啊，咱们放到安全的地方啊！咱们这个警察也是真够累的，是不是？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这一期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。喜欢咱的小伙伴记得点击订阅哦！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